永康是全市人口上濟行政區，不過卻長期面臨公園綠地嚴重不足。對此議員黃振輝在總質詢來要求市府透過公辦市地調劃、都市計劃通盤檢討等方式來加速取得。另外，針對現有的大型公園規劃，議員以炮校創意設計園區例舉為例，嘛要求市府運用大樹的景觀，將特色公園正式水務、加地證據交換意見。是在比較都會區啦，哈，就是大樓，就是人行道上面哦，也會有啊，像是在某個就在台北市啦，哈，它也是做一個有那種水務的設計。那我們有稍微問過一下局內了哈，還有不管地政局跟公務局啦，就說這個好像經費會蠻高的，對不對？是嗎？跟議員報告就是說，這個如果是在我們重劃或是在我們這個炮校2期開發的工程的裡面來施工的話，就不會增加市庫的負擔。但是這個水務的話，就是說也牽涉到它既有的條件哈，就是說因為它大樹成蔭嘛哈，那所以這個管線要如何布設，那以及呢未來就接管單位，比如說公務局或區公所這邊，他們會不會有什麼意見哈？這個我們府內再來溝通。不過議員剛剛這個想法。我感覺有點像水務，如果在炮校裡面做的話啦，哈，因為它大樹非常的多，有點像水務森林的感覺。對啊，其實它是一個也不是賣點吶，就是說這個可以吸引更多的民眾去利用。雖然永康欠缺公園綠地，不過隨着永康炮校遷徙釋出的大片土地，希望打造成後一個台南公園，以及如何運用鹽水溪高灘地，還是善用北外環橋開空間等等，都成為改善的關鍵。會中市長吳惠婷嘛答應努力做好市地調劃來量早落實。台南新聞管制林英光採訪報道。